就让人搁这了，好不好？行。那咱们准备卸装备呗，马上咱就打仗。又开始跟大叔出来露营了啊！今天是到咱们贵州榕江啊，今晚就住在这个地方，不错。晚上来帐篷里能冷？没有事儿的，我车上有电，车上有电，没事儿。来，往这边。哎，好。上面那罩里挺鼓啊，这玩意儿。我来打。定一下。好。晚上来这睡觉。哎呀，你怎么不去买菜去呢？昨天晚上都没吃饭。哎呦我的天！你这就这两根头发，你洗出来得买菜去啊！等一会儿洗漱完的呗。你快点，昨天晚上都没吃饭呢。到咱们榕江菜市场了啊！这都什么菜？不认识这都。红菜苔呀，什么呀？黄菜苔呀，黄菜苔。先走走看吧，好不好？走。你要吃过了吗？来，只有10块4块，这个只有1块。这1块哦。要吃过吗？这个是香葱的，要吃过吗？这直接蘸酱吃行不行？啊？直接吃行不行？行。行啊。来2捆看看。来大捆。这个来。这是把香葱，来个香葱刺身蘸大酱。这什么鱼？那个是香鳗，小开火的香鳗，断头香鳗。买点这个折耳根给大叔拜拜火。来，看啊，就是这个味儿啊。哎呀。5块一点啊，我们也4块，10块钱，一共10块啊，豌豆酱。这个是什么豆腐？豆腐乳。臭不臭？臭不臭？臭香。来，多少钱10块，不要带出来。臭香。2块是不是3斤。这牛瘪要干酱。牛瘪是什么？牛瘪我怕你可能吃不来。牛瘪啊，这要牛瘪。这牛瘪是吧？牛瘪。大叔爱喝这个汤，多加汤啊。我怕你们吃不来。能，就吃这个。能吃来是吧？多加点汤啊！大叔爱喝这玩意儿。回去给大叔养胃，主要这玩意儿。哎，养胃，这个汤养胃，是吧？天龙白药款100。要。怎么卖这个？那个70，来这个放2天能不能死了？放5、6天都没事，现在冷了。菜基本买完事儿了啊。边走路边照相的。折耳根、来了吧？臭豆腐、无名菜、牛瘪汤，这个是凤眼。菜是买完了，不知道大叔回去能不能会做这玩意儿。走呗，走。看，菜又买回来了。你这买点菜，你回东北去买的，你怎么买一头5呢？这不是全是当地特色吗？我这划了半天呢，这些玩意儿。这什么玩意儿？这我也没做过这玩意儿。你说炒着吃，这不用高油啊？啊，这不是炒菜，这什么玩意儿？这折耳根凉菜，这玩意儿给你拜拜火。妈，这不就树根子吗？这不是吗？这玩意儿好啊！你说胃不好吗？我给你整点这个，那叫神牛白炒汤啊，这玩意儿能行啊？啊，
这玩意一咕嘟就完事就。哎，这倒行啊，这不行，下在这锅里呗。对，下锅里。来，开整了。跟老张大叔啊出来露营啊，给我安排个打水，主要是啥呢？这个地方啊语言不通，能不能好使还不知道呢。走吧。哎，叔，打点水，打点水。加点没有？啊！能接上手哈。在农户大哥家呀，还给弄个锅水，还挺热情的啊。这玩意儿挺脆，还挺甜的呢。打水呀，成功了啊！这一大桶。大叔，来，你看这个菜的。哎呦，什么玩意儿？妈呀，这什么玩意儿？这可高蛋白。这不像这不凤肉啊？这凤肉。我的妈！这炒啊？这炸吧，这玩意儿。长得就跟羊拉一样的。这玩意儿你吃，像你说你吃多少能够你吃？那么贵。来这个炒，得了呗。中了。能炸开。不少人呢。哇，你这什么味儿？你这啊，咋地呢？这不是时间长了？妹子有那味儿，白炒汤，这不得有100种味道吗？妈，那能吃吗？大叔，咱给你整碗汤来。茶叶，这天能下点小雨，喝点汤好啊。哎呀，我的妈，这什么味儿呢？这是呢？那白炒汤它不就得这个味儿吗？这玩意儿还对胃口好，这玩意儿。来，七爷来，给你来一碗来。你这茶叶喝，你大点口，这玩意儿真是挺好喝，挺好喝呀。你喝。这茶叶收来。哇，苦啊，大叔啊，苦啊！你跟我说良药苦口，你喝吧。你倒是尝尝这汤啊，大叔都喝。我来干活就行。来，少来点，你少来点。我吃新鲜菜就行，我不爱喝汤，你还不知道啊？那我都喝了，你看你尝一口怕什么呀？来吧，来。我想醒了。大叔，这个你是不是炖完鱼拌这玩意儿没刷锅呀？你根本也没搞鱼锅里拌呢，搁外搞盆拌的。你尝，我尝。我的妈呀，这比这个鱼还是味儿呢！这我怎么就到现在没喝出来什么味儿呢？这玩意儿，但喝的还挺上瘾。喝完我这该整一碗，又整一碗。我跟你讲，大叔啊，为什么叫神牛白炒汤？你看这个地方啊，一年四季全都是绿叶，而且这里边的草药也比较多，有的牛啊天天吃那个草药，天天吃那个草药，然后那个胃熬这个汤，你说好不好？你别说，要叫你这么说，我还得干一碗。你这玩意儿好玩意儿啊！大叔，你别光喝汤，还吃点菜，我下点菜歇凉的，当地。妈，这玩意儿就是像咱那边涮锅的似的啊，这涮锅还能下菜，多吃点啊！我得丢。我这边干的不少啊。大叔啊，这个才是正宗的原汤化原食儿。那你到别的地方你都吃不着。多吃点，喝啊！